家好，今天我们又回到来 Helicopter Monster。OK， 我们用我们的 AK-74，我们上集是拿到这个 Crossbow Pistol， 这个是150的攻击性，这个是200。我们试试看这个先，我们等一下，这不是蟑螂吗？这样是哎，对，我们试试看这个先，这个我没有用过。OK， 来，教你抬。哦，又是坏人了！哇，什么来了？谁上啊？有个 boss。快点！被死了！这个好像不是很强哎！说这个，什么来？等一下！不要我说这个不要！不要！啊 ！Oh my god， 这个好像不是很好的屁。OK， 回到来了。等一下，我们还是用我们的手环屁。等一下，然后我们要换成我们的 AK-74， 我们看看这个要齿轮吗？不是，是要电力。Oh my god， 还有枪呢，这个僵尸有够恐怖。OK， 来吧！我是有 AK-74的人，我不怕你们。这个下面肯定会出。下面AK-74就小怪，就 OK。哇，太多了吧！喂，哇哦 ，OK， 成功，我们也是。这次不一样诶。我们的目标就是要拿到这个枪，这个枪我们就不买了，因为之前呢我有拿过。OK， 按那个什么 ，OK， 爆炸，它是这样子爆的吗 ？OK， 到这个 ，play 一个，我这次的电力很少了，你看，38个对不对？38个，小女孩的门后面肯定有。这边肯定也有。我不小心按到那个大的。哇，那个僵尸的脑袋直接被喷出来，太恐怖了吧！全部跌下去了耶 ！OK， 我们的目标拿到这个枪，这个枪我们的就是我们的目标了。OK， 爆炸！他们有拿这枪，可是为什么我没有看到他们拿枪？OK， 为什么又变成这个了？这个超级屌！这个是有拿枪了是吗？对，就知道。你们的脑袋给我喷出来吧！脑袋也飞下。哇，他慢动作AK-74那些方法很美耶。
！Oh my god！ 对，射头，去死吧 ！OK。对。OK， 下一关，他还没有起来，我就射死。Oh my god， 太恐怖了吧！从这间墙那边喷出来，去死啊！全部死到完，还有一些眼睛都死了，都完蛋了。OK， 爆炸。对，全部有哪枪？哦，这是这个即时升机了。为什么我射另外一边呢？哇哦，才2颗吗？太少了吧！我们抓到了我们的700块钱，300P。OK， 爆炸。OK， 哇哦，最后一个了，还没有跟那个蟑螂一样这么快，因为它只有2个手。哇，这个我要试看。OK， 我们拿到了那个大火箭筒啦！啊，你这样扫吗？好慢呢！这样你配一个火箭筒这么慢。这么慢吗？喂，死掉了。OK， 哇，太快了吧 ！OK， 爆炸，巧克力 ，Oh my god，Continue。OK， 下一个是50。OK， 我们玩。这个是 AK74吗 ？OK， 来开始。Boom， 拜拜。哦，是刚才那一关。超厉害的，像这个条女还不会死。哦，为什么那个墙没有动？根本没有死的。就这样，耶！这里也有，下面也是有。哇！这样上来是吧？哇 ，IP！ 哇，我只上到109个，110个。OK， helicopter， 拜拜呀。OK， 哇，可以买了 ！Oh my god， 刚才多过了。OK， 我们可以买枪了，我们拿到枪啦！这个是Viper， 来
试试看。P， 可以这个，就哇，这个是镭射枪吗？太厉害了吧！哇，你看射到什么就会跌下来了。哇哦！下来，射下来，射下来，射一扫球，射一扫球。OK， 开始。我拿这个枪，你还敢出来跟我打？真的是有病。OK， 下。哎，他这个也是蛮快一下的哦。对。哎 ，OK， 然后哇，这个应该也是11吧？可以买了吗？还不可以，不可以。OK， 开。这个跟这个一模一样，它这个这个是1粒，这个也是1粒，这个那个子弹是200公斤，这个也是200公斤。感觉我最喜欢这个 AK-74，这个很像没有MP5哎，可以试看看吧。MP5， 哇，太大声了！这应该是 BOSS， 我就知道，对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不要用手，我们用我们的超级枪，新的枪，可以 start， 快点放！对，哇，伤害也太高了吧！ Oh my god， 下面也是有那只。也是有他小队，我们上一集打过安德还没有死，还进化成了这个超级的好哎，安德，哇，怎么可以上？哎，这么慢是怎样？快点！ 没有RP啊！哇，太难了吧！因为这个只剩1粒了没有？如果是用 AK 这个猛，我直接被压死了。但是，喂，Oh my god， 被杀死！Oh my god， 下一集他一定会再来的，他下次肯定会再过来进化神了。 超级的恐怖，来打我们！哎，等一下，我们可以买枪了，不买是怎样 ？OK， 不能买耶，屁嘞！再玩多一次。OK， Help！ My God！ 被踢出去了。OK， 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再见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卡啦，喂。